有一帮广东大佬利用 WhatsApp 闷声发财，来看看他们是怎么玩的吧。拿汽车配件举个例子，我们要找卡塔尔客户，能在地图上看见很多他们的店铺，并且都留有联系方式。一个个联系的话，效率实在是太慢了。我们来到 AI 工具这里，打上关键词 Automobile Parts， 定位要开发的地区卡塔尔，一会地图上那些卡塔尔做汽配的商家 WhatsApp 就全下载好了。我们通过 WhatsApp 矩阵多个号发送产品信息给他们，回复的就是意向客户了。